好，弟兄姐妹，大家晚上好。好，上次呢我来的时候，我忘记掉有线上的弟兄姐妹，所以我是要看哪里跟他们打声招呼。Hello， 弟兄姐妹，在线上的弟兄姐妹，大家晚上好。好，那感谢主，今天呢，让我们有机会一起来学习神的话语。OK， 然后呢，我今天想到在敬拜的时候呢，今天是520，对不对？是啊，所以先生们转账了没有？有没有放520给你的太太、啊、？OK， 所以呢，来今天晚上呢，跟你隔壁的前后的人说，我以耶稣的爱来爱你，好不好？来，真的吗？真的以耶稣的爱来来爱他吗 ？OK， 线上的弟兄姐妹，你们以耶稣的爱来彼此相爱，好不好？如果以耶稣的爱的话呢，要舍己的嘞，可以吗？要为他挡箭的，可以不可以？可以，哈利路亚啊！国度复兴教会是一个有爱的教会，阿门。啊，我很喜欢回来这里，因为回来这里的时候呢，一直让我想起哦，我第一间的教会，我第一次信主得救的教会就是这样的 setting 的啊，就是一个台，然后呢就这样子，然后鼓一起这样子，所以呢哦，然后又很美的这个白白的，所以呢用很像欧式的教会，所以我很喜欢这个，所以每次我第二次来，感谢主让我有机会再次来到大家当中分享神的话语。今天呢，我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个主题哈，叫做呢，起来重新的建造。起来重新的建造 OK， 为什么我要分享这个主题呢？因为呢我的家中哦，有三个小孩子，可是只有 我只有一个女儿，但是呢我的哥哥跟我的那个我哥哥呢他有两个女儿呢，他的就一起住，然后可是呢我们就玩 Lego 的时候呢，那他们一直玩的，然后过呢我的那个我哥哥最小的女儿可是两岁而已，所以呢每次玩建好了他就来拆到玩，就猜到完，然后过呢，我的女儿就会哭，她讲：“哎，再爹地再做过，再做过。”然后呢，我又再斗完了呢，然后呢，她又再来，她又猜掉，然后呢，所以呢，我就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想到，弟兄姐妹，我们的生命呢，有很多时候呢，我们也需要经历这样的拆毁，然后再重建，你们认同吗？Amen。 所以呢，我不知道在疫情已经过了很久了，对不对？2020年到现在，对吗？很久了。但是呢，过完疫情过呢，你们的生命有没有重新的改变过一下？就像过去呢，疫情之前你的生活模式是这样子，但是疫情过后呢，你的生命已经改变了，有的吗？有的，好不好？举手一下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当你的生命有所改变的时候，你要联想到神的家，上帝的家是你跟我在一起才成立神的家，对不对？所以当你的生命有所改变的时候呢，有所重新的塑造的时候呢，上帝的国神的家也在重新的被整顿，重新的在建造，可以说阿们吗？你要相信神今天呢要告诉大家说呢，起来国度复兴教会，我们要一起再来建立神的国，神的心意仍然在他的教会，因为圣经很清楚告诉我说呢，耶和华耶稣这么说，我要建立我的教会，阴间的权势不能够胜过他，阿们吗？所以我相信只要我们跟着神的话语行的话呢，今年哦，我去年领受一句话语呢真的很鼓励我，因为我参加一个特会的时候呢，我去那里寻求方向，然后上帝给我一句话，他讲说 Build my house and I will build your life OK Build my house and I will build your life。 弟兄姐妹，我今天要释放给你们，同样的在线弟兄姐妹，今天你要领受这句话，建造神的家，上帝就眷顾你的家，哈利路亚。诗篇告诉我说，若非耶和华建立城池，对不对？看守人就枉然劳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要知道建造上帝的家。今天当我们讲建造的时候呢，我们先要看，哎呦，有几张照片我去找回来啊，我们看看之前的一些照片好不好？你还记得吗？之前有一次森林大火在澳洲很够力，然后呢有一个乌克兰坠机很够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还有接下来下一个，然后索马里蝗虫的灾难，你还记得吗？那时候他吃掉很多那个农作物。如果你有没有想过是你的话，你是那个农作物的老板，怎么办？弟兄姐妹，那个黎巴嫩的爆炸哦，我是第一次看，我以为呢那个核子弹的爆炸每次都在那个海中江的一个蘑菇头，对不对？蘑菇的。但是呢，我看新闻的时候，一个大洞，然后死了很多人。弟兄姐妹，我在问我自己，为什么不是我？弟兄姐妹，如果我们经历这样子的灾难的时候呢，生命如何的建造，生命怎样的再被建造起来？有没有人会讲说，当我经历一些苦难的时候呢，我们会问上帝为什么是我，对不对？对吗？我们常常我都会问，我不会讲我不会问，我也会问。可是呢，今天我们要学习的，为什么不是我？为什么经历这些不是我？弟兄姐妹，因为上帝可能还有工作要我们在做的，
上帝有工作要继续帮助，但是呢，我不是要讲一些消极的信息。诗篇呢，当我们讲说经历这些破坏，经历这些很像要重新建造，很像很辛苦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诗人给我们一些盼望啊，在基督里永远有盼望。在诗篇119篇107这么告诉我们说，我很痛苦啊，对不对？如果经历这样的人，一直要重新建造，很痛苦，对不对？但是耶和华，求你照着你的话将我救活。仰望神的话语，上帝给我们指引方向， Amen。 然后呢，尼希米哦，他们在2章20节这么说：天上的神呢，必使我们亨通，我们做他仆人的也要起来建造。就说起来建造，是时候起来建造，弟兄姐妹，重新的来建造神的国。耶利米书呢，当我在预备在上来之前呢，我在车上祷告的时候呢，然后呢，我领受两节经文，叫说什么呢？弟兄姐妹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上帝允许这些事发生？为什么上帝允许疫情发生？为什么允许这些灾难发生？为什么允许我的生命经历一些要重建的这些痛苦？我们不知道，我们没有答案。但是我相信神是信实神，是永远良善美好的神。可以说阿们吗？Amen。 OK， 如果是这样的话呢，你记得在耶利米书31章28节，上帝的话这么说呢：我先前呢，那个没有经文出现的，你们要看呢、啊。我先前怎样留意将他们拔出，神把以色列人拔出，拆毁，然后呢，毁坏，倾覆，然后呢，苦害也必照样的什么呢？将特意将他们建立栽植，这是耶和华的话。所以呢，当我领受这句话的时候，当我再上来之前呢，我感受的就是，上帝如果重新的要我们重新建立我们的生命，重新建立他的教会，重新建立他的国度的时候呢，我们很痛苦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上帝允许这件事情发生呢，为的是什么？更美好的事情，更荣耀的神的百姓，更荣耀上帝的教会被兴起。阿们。因为上帝讲说，他讲什么？我拆毁、倾覆、拆这些呢苦害，同样的是耶和华自己会再次的建立，再次的栽植，这是耶和华的话。你们，约翰福音告诉我们说什么呢？他讲什么？当我们等一下，我要因为呢，我找哦，耶和华在约翰福音15章2节说什么呢？凡属我的不结果子的，我就剪去；但是凡结果子呢，他就什么？什么？修理，一起说修理，修理痛不痛？痛，对不对？对吗？但是呢，使枝子结果子更多。很多时候，基督徒我们的想法是这样：哎呀，有些人的生命哦，经历不好的事情，或者说想，哎，你一定是得罪上帝了，你是不是这个做不好，对不对？弟兄姐妹，上帝讲什么呢？如果不好的，他早就丢掉了，对吗？神的话也讲，不好的他已经丢掉了，好的他会什么？修剪的时候痛不痛？当你的生命经历一些挣扎，在你生命需要重建的时候，我们很不舒服，我们觉得很痛苦。但是你要记得，因为我会结果子，所以上帝看中我，他修剪我，使我的生命更加的丰盛，使我的生命更加的美丽，使我的生命能够感动更多的人来信耶稣。阿们。同样的，今天我们一起来看哦，主啊，尼希米怎样的重建，重新的起来建造那个耶路撒冷的圣殿。因为呢，他听见了、哦、有朋友来告诉我们说：“哎呀，尼希米讲，他讲为耶路撒冷的那个城啊，已经塌了，那个城墙塌了，他很痛苦。”然后呢，尼希米讲说：“哎，我要怎么样？弟兄姐妹，我要提醒你们，重建的时候呢，重新的建造，会不会讲很快？可以吗？你们跟得上吗 ？OK， 来，重新建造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注重什么？第一个哦，就是、啊、我们要先提醒大家呢，你要有心有准备，就是呢。”我们重新在做建造的时候呢，我的女儿呢一直叫我 Daddy 做多一次，做多一次那个 Lego 的时候呢，每一次都会不一样。为什么？因为呢，我都是按着我的心意，那个时候斗了，然后就被拆掉，又有新的，对不对？ Amen。 弟兄，上帝祝福你。 OK， 所以呢，每一次都是这样子。如果呢，今天你跟我的生命再次重建的时候，你跟教会再次重建，事业再重建的时候，人际关系再次重建的时候呢，会完全的不一样，不会跟之前的一样，可以做好这个准备吗？ OK， 你要知道，人与人之间关系破裂了，可能会不再一样被重建，但是在神的爱中，我们可以重建。我们的生意结束了，我们重新出发的时候，模式一定会改变，不再一样。健康也是一样，我们的饮食有问题，重新建造、哦、OK， 我们要保护我们的健康、哦、比较重要一点，不要流失，要重新建造更加的困难。可是当我们重建的时候，一定跟以前的不再一样。
OK， 所以如果说我们要如何的重建呢？来，我们看第一点，尼希米记第一章第四节告诉我们说什么？重点一呢，在我们要重新建造自己的心灵先，然后再重新的出发。OK， 来第一章第四节，来我们读圣经啊，来神的话这么说：一二三，我听见这话，就坐下哭泣悲哀几日，在天上的神面前禁食祷告。弟兄姐妹。重建的时候呢，有许多的事情哦，我们觉得 OK， 我要开始做这个，我要开始做那个，对不对？我想 OK， 我应该要起来做点东西。今天你讲题叫起来重新上吧，我是不是该做很多东西？要看到改善，一定要看到改变，因为环不好，所以我想要改变，所以我才要重建造，我要改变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尼希米给我们看到呢，他重新建造的时候呢，他是先坐在神的面前哭泣。神的面前哭泣跟悲哀，为什么在神的面前哭泣跟悲哀？因为呢，他听见了那个耶路撒冷的城墙毁坏的时候，他很伤心啊。他自己的百姓啊，就在以色列那边被仇敌侵略，他很伤心。然后呢，他心中有一些的呐喊，他跟我们一样，上帝，你不是以色列的神，为什么允许这些事情发生？对不对？上帝，他有很多的。内心里面的挣扎要跟上帝的，对不对？他在神的面前哭泣悲哀，指的是什么呢？他在神的面前把一切的，就像旧约约哈拿一样，在神面前倾心吐意，明白吗？把所有要跟神说的好不好的都跟上帝讲。你们不用觉得说，哎，上帝很像这句话不可以跟你讲。你们有没有讲？你们有这样讲过？哎，像这句话亵渎是不可以跟神这样讲，有吗？姐妹。悲哀哭泣，因为呢，我们把里面的怨恨愤怒，明明是他先好像对我不好的，他做初一我做十五，为什么我还要原谅他？弟兄姐妹，你有没有在上帝面前这样祷告过？有吗？对吗？弟兄姐妹，有很多的怨恨啊，明明是这样子，为什么生意失败？为什么他欺骗我了？上帝，你要我原谅他？弟兄姐妹，很多时候呢，在神面前呢，什么样的话我们都可以跟神说，把我们的心呢掏干净先。先从心里面开始，你不要担心神不能够允许你这样子跟他讲话，因为呢，圣经有常常这样的例子，大卫也是这样子，在神的面前求神，犯错了，他讲上帝啊，可以不可以赦免我，我的孩子，那个孩子不要死，他跟上帝讲很多，然后呢，弟兄姐妹在神面前哭泣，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，因为呢，我们必须重建我们内心的心灵。我跟你讲一个故事，我有一个朋友，他也是教会的会友来的。他之前呢，他是做生意，然后过呢，他开生意刚刚开始起步的时候呢，你知道基督徒我们都是啊，上帝祝福我们的生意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他有一个点呢，是他要开一间店，他很希望哦，得到那个点，能够得到那个在 shopping mall 里面开那个地方，因为他觉得拿到了一定是一个最好的一个场所，他一直祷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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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呢，他太太祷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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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因为觉得上帝有没有回应他？有没有？你觉得有没有？有上帝回应他，没有拿到，弟兄姐妹，没有拿到也是回应，对吗？所以呢，他祷告祷告很久，然后过后呢，他很伤心，他讲上帝，为什么我祷告这么久，我十一奉献，我也爱你，我的女儿全部都被你使用，但是呢，为什么拿不到那个据点？我不明白。他很生气，甚至生气到一个地步呢，他把圣经哦，你懂拿来做吗？他撕掉那本圣经。哇，我们的姐妹，哇，撕圣经。可以被原谅吗？我可以讲了吗？弟兄姐妹，他把圣经撕掉，为什么？他真的愤怒，他真的祷告，为什么我的上帝这样子？过后，他跟我讲这个件，他跟我讲这个故事的时候，他讲我真的很生气，撕掉，撕掉那个电影也是拿不到。可是呢，他撕掉过后呢，隔天他心里有内疚，他自己呢把圣经粘回去，他粘一张一张的粘回去那本圣经。因为我告诉你，这个不是叫你回去撕圣经 ，OK？ 是告诉你说，我们可以跟神抒发我们内心的不满，一切都可以。可是我要跟你讲，上帝其实祝福他另外一个地方，他原本要拿在 Aon Bukenda 的，可是上帝祝福他在 Sutramo， 人呢在 Sutramo 那里呢，现在呢差不多有一半有一层楼啊，有大概一整个角落都是他的店，上帝特别大大的祝福他。今天刚我们唱的诗歌，人的意念非同神的意念，对不对？上帝看得更远更大，但是呢，当当下的时候，我们很不高兴，我们很不倾心吐意，先要把我们的内心的所有的话语，先要跟上帝说，我们的内心先要被
神得着先。为什么？因为圣经告诉我们说什么呢？因为神告诉我们，人的心哦，受极难哦，心灵忧伤，谁能够承受？没有人能够承受。OK， 神的话在箴言四章二十三节说，我们要保守我们的心，胜过保守一切，因为一生的果效由心而发。所以心重不重要？如果你内心，你内心也有不开心，然后又很像不满意还是什么，可是呢，你又不愿意讲出来，谁知道，对吧？所以你要讲出来，要把自己的心掏出来先得到我们内心，先保守我们的心格。马太福音五章四节，哇，这边讲说什么？哀痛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必得安慰。所以呢，不要觉得说，哎呀，在神的面前，倾心吐意、哭泣啊、悲哀是一个不好的事情。尼希米在重建这个耶路撒冷的城墙的时候呢，第一件事情，其实那个PowerPoint 有这个经文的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帮我按一下吗 ？OK。所以呢，尼希米在做这时候呢，他先得到神的安慰，从神得来的医治释放呢，才得着能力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够重新的出发。如果我们过去的一切呢，没有先被神处理，然后呢，我们无法的向前走，因为一直有东西拉着我们，明白吗？所以一定要先调整我们的内心，阿门。重新的起来，重新造。第二点呢，我们要重新的建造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注意的是什么？就是呢，重新的聚焦，然后呢，寻求方向。尼希米记还是同一章，一章第一节说什么？我听见了这话，就坐下哭泣悲哀的几日，在天上神的面前禁食祷告，一起说禁食祈祷。而且当事情发生的时候，当事情这样突如其来的事情发生的时候，我们往往很多失去那个像方向，或者是大乱阵脚。OK， 尤其是疫情的时候，我、哦、不懂，哎，那个时候一起大家都不懂要怎么做，对不对？好像哇都可以做，想快一点找到解决方案。但是尼希米没有，尼希米却没有这样。他听见了被掳的那些犹大人的悲惨的消息后呢，他不止在神的面前倾心吐意，而且呢，他也在神的面前禁食的祈祷。他禁食呢和祈祷有什么意义？他禁食，他人那个他的同胞在那里受苦，他在这里禁食祈祷有什么意义？弟兄姐妹，他要重新，因为他听见那个消息的时候呢，他真的很悲哀。他可能他甚至想说，为什么上帝这样子？他可能想要离开那神，可是呢，是往往呢，他在这样的困难当中呢，我们更加要对齐神，对不对？当你的生命、当生意，或者是当你的生，我们经历一些苦难的时候呢，我们的眼目最容易的就是离开神。在过去的四月多的时候啊，应该是我有一个朋友教会的弟兄哦。他今年才55岁，过去我们一起服侍，然后呢，55岁呢，他去年10月诊断呢，他有胆管癌，胆管，所以他全身黄黄的，上厕所也是黄黄的。他是一个很爱主的弟兄，他一家人都服侍主，所以呢，他经历了这件事情呢，医生马来西亚医生跟新加坡医生告诉他说呢，开刀50/50 ，OK。然后呢，可能你就是可能会躺在手术台上面，然后呢，他讲没关系，这样子我不中手术，他也没有进行了治疗，然后呢，他也没有讲说哦，我先靠神，上帝会医治我，他是很平静的，他讲说好，这样子我不要接受那个治疗，能够呢，他是一个很爱主的弟兄姐妹，他真的奉献他的生命给神，当然他是有工作，可是呢，当他在受苦受难的时候呢，他太太最后呢，他刚刚的4月15号五个月的时间以内呢。他过世了，55岁。然后呢，他正在见证他在他的丧礼的时候讲分享他先生的经历的时候呢，他在讲哦，我过去看我的先生带领小组是怎样一个很爱主员哦，真的，好像很专心的服侍神上帝的人。可是呢，当他在受苦难的时候呢，他真的跟神讲，为什么？他喝一口水，你有想过，你喝一口水要喝7个小时？他不能够喝水，他只是口渴到呢，他喝一口水呢，他要喝7个小时，因为他太口渴，他喝了一口水呢，他整个晚上不能睡觉，一直在咳嗽，一直在咳嗽，在咳嗽，所以他想，上帝为什么这样？他想，为什么我信你信到这么痛苦？因为我要告诉你，就是
当我们看到痛苦的时候，我们很想快点去解决这个东西，对不对？我这个弟兄，他上帝，他很灰心，然后呢，他甚至连信仰都不要。他在做见的时候，他讲说，他先生、他的儿女、他的一个儿子、一个女儿呢，他们的灵命哦跌到谷底，因为看见爸爸这样子受苦，我们的神在哪里？只有他讲，他太太讲说，那个时候呢，他担起整个家里那个属灵的那个防御的那个带领人，一直在后面祷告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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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祷告，直到有一天，上帝感动他先说，是无论怎样，我们的生命都是神给的。我感谢神，过去的55年里，让我认识了他，然后呢，让我能够真的知道这世上这位真神。然后呢，他的儿女现在开，你懂吗？在那段时间，他儿女没有去教会了，他儿女现在开始回去教会，在教会里面服事。所以呢，当我要讲的就是呢，当我们经历困苦的时候呢，我们的焦点呢很容易就模糊了，我觉得上帝不在了，这是仇敌的诡计，仇敌要我们蒙蔽我们的双眼，哎，但是呢，成为神的儿女，当我们经历一些痛苦的时候，我们的生命苦难的时候，要重新的整顿的时候，尼西米呢在神的面前进食祷告的第一个用意就是呢，他要重新的对焦于神，在看见上帝在这件事情的当中。Amen。 再次的看见，提醒我们呢，主啊，进食祷告是让我们不是这个放入我们的一个减肥计划里面。你们有进食祷告了吗？对不对？有时候呢，我以前带领年轻的时候，他们进食祷告讲，哦，是进食祷告是一个很好减肥的一个时机。那么不是，那你们进食祷告是安静在神面前，特别的来寻求他的时候，你可以进食什么都可以，但是呢，就是在那段时间呢，单单的来仰望神，进食的与神对焦。你可以娱乐，你可以看电视、手机、上网等等，你喜欢进什么都可以。可是呢，把那段时间拿来在神面前寻求神，寻求方向，他重新的对焦，寻求的方向。那我们在神面前对焦的时候呢，你也要让自己的能够经历上帝说，上帝啊，就算我经历这样的苦难，你仍然在我的生命当中。 God still makes sense in the midst of trial， 明白吗？就很像我那位弟兄一样，55岁这么年轻，我真的听到的时候很惊讶。55岁，我今年35岁，我跟他讲还有20年的话，我要怎么过我的生活？弟兄姐妹，我不知道。但是呢，当我们经历苦难的时候，重新的看见神，看着神，让上帝再次的向我们来说话。Amen。因为他的话语使我们救活，哈利路亚，诗人这么说的。所以呢，当他的话一来的时候呢，就我使我们活过来。今天呢，我们生活在一个爆炸性资讯爆炸的时代，你要什么资讯都有，手机一开都有。但是呢，我们最需要的往往就是呢，与神独处的时间，与神连接的时间，与那万王之王连接的时间。我相信当尼西米这样子进食祷告过后呢，上帝特别为他开路，你知道吗？你懂尼西米的工作是什么吗？他做什么的？试菜的。然后试菜的，酒镇的，懂吗？就是王帝要吃东西之前呢，他先要 test 一下，如果有毒他就先走了。弟兄姐妹，所以呢，他是一个酒镇，我相信他不懂得怎样的建造，他也不会建造那个城墙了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当他进食祷告在神面前独处的时候呢，上帝为他开路了。尼西米记第二章，如果你看的话，二章第四到第五节呢，有一天呢，他服侍王的时候呢，王就问尼西米说，哎，你要求什么？你看到，当他讲你要求什么的时候，于是呢，我默祷天上的神。今天啊，上帝那个王在你面前问你，哎，你要求什么的时候呢？他马上想到就是我先祷告先。他现在心里想，我们往往问，哦，王要求什么？哎，我要这个，我要这个，我这个，马上先想，我们先来到祷告，因为他有这样的习惯，他默祷天上的神哦。然后呢，第五节什么？我就对王说什么呢？仆人若在王眼前蒙恩哦，若王喜欢哦，欢喜呢，求王差遣我往犹大，到我列祖坟墓所在的那城去。我好重新建造。一个酒镇呢，如何的会开口讲说，让我回去建造那个城墙？如果是我的话，讲王给我多一点钱，我去找资源去建造那个墙就好，对不对？可是他没有这么做。我相信上帝特别的感动他说，你要自己的回去，你要自己的去建造。
今天我们在重新建造我们的生活、生意、关系，我们不是等别人来帮忙，也不是就是想更容易的方法，而是上帝讲说，你要看到改变，你要看到神的荣耀再次的恢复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你自己起来建造，你自己起来拿回你自己的这个责任，你要起来，我好重建城墙。一个酒镇回去重建城墙，他有这个勇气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相信，当他进食祈祷，在神面前哀哭过后呢，上帝给他这样的勇气，上帝给他知道，跟我在一起，你没有什么好怕的，只要上帝与我们同在，上帝与这个国度父亲家也同在，没有什么好怕的。 Amen。 上帝要建立他的百姓，上帝今天仍然要建立他的教会。所以呢，当他祷告过呢，没有经验的尼希米呢回去做酒镇，没有经验的回去重建这个城墙。进食祷告呢，在新约圣经也有很多的这个例子，在保罗跟这个巴拿巴要去蒙召去做主的工作的时候呢，在使徒行传13:2-3呢，他们讲说呢，这众这个执事呢，他们就奉主的名进食的时候，然后圣灵就说话与神进食啊，记得就是跟神独处的时间的时候呢，圣灵就说话，要为我分派巴拿巴和扫罗去做我召他们所做的工。于是进食祷告，按手他们头上，就打发他们出去了。所以在新约圣经，我们也看到进食祷告给人指引明确的方向。重新建造的时候呢，不是这里逼一点，那边逼一点，这边要怎样做怎样做，快快的看到结果，在神的面前建立好我们的心、我们的情绪，给神医治了我们过后呢，求神指引方向，上帝指引方向，你知道，很像 GPS 对不对？你们懂什么 GPS 吗 ？Hello，OK。GPS 就是我要从这里去那里的时候，我不会嘛，我就按 GPS 对不对？然后他就指引我们，对不对 ？GPS stand for 什么？哎，我也不知道。但是我自己给 GPS 的一个那个定义就是 God Personal System。啊，你的生命要不要有一个 GPS？ 要嘛，对不对？与神连接 God Personal System， 对吧？上帝与我个人的这个系统，我不知道我的生命要怎么样，我不知道生命几时结束。我不知道我的生命未来20年、30年会怎样，但是有一位神知道，阿们。我们与他连接过呢，我就知道未来要怎样走了，阿们啦，对吗？所以，同样，你的生命、你的关人际关系、你的感情、你的婚姻、家庭生活，一切的一切，上帝都知道。所以，来到神的面前，你要想，上帝啊，你是我个人的这个导航系统，带领我走人生的道路。哈利路亚！当我们重建的时候呢？不要乱来，而是呢，在神的面前，人家说：“嘿，牧师，今天你讲的这位道可能对我没有什么帮助，没问题，弟兄姐妹，我相信可能现在没有用到，将来一定有一天会用到。但是就算没有用到，你身边一定还会有人用到。Amen， 你可以跟他分享吗 ？OK， 记得你要有神来做你的个人导航系统 GPS。OK， 然后呢，最后一点，第三点，当我们要起来重新建造的时候呢？”有一件事情呢，一定要记得，当你起来的时候，当你要重建，你决定要做一件事情的时候呢，你一定要做到完成为止，持之以恒的直到完成，对吗？不要只给人家笑嘛，不对，我们是属神的百姓，我们讲要做就要持续做到成功为止。 Amen。 OK， 然后呢，尼希米呢，他这么呢，当他在起来重建的时候，我们处理完这一切，我们讲说，哎，我得到明确方向，我的内心情绪处理好之后，哇，上帝 ，OK， 我可以建了。拿回去重建城墙的时候呢，他受到了拦阻。尼希米第4章呢，这边有一群人叫做参巴拉啦，然后呢，多比亚啊，阿拉伯人啊，亚门人啊，亚斯图人啊，听见哦，尼希米你要回来重建耶路撒冷墙啊。这些呢，是那个时候呢，一直在掳掠那个犹太人，那种的人，对吧？因为城墙没有建好啊，他你要回来重建城墙啊。左手进行那个堵塞破裂的地方的时候呢，就审视发怒了，大家同谋，弟兄姐妹一起呢，要来攻击耶路撒冷，使城内乱。当我们起来建立的时候，你一定会遇到拦阻，你说拦阻，拦阻。但是感谢神，
没有东西可以拦阻的神的百姓，因为神是我们的高台，我们攀在神上面就能够跨过了，一起说跨过 OK， 没有任何的阻碍能够拦阻我们。所以呢，尼希米怎样完成他的使命？有这样的拦阻的时候呢，他怎样的完成那个使命呢？他给自己一个提醒，是什么呢？两个至少。他怎么提醒自己呢？他起来重新建造呢，起来要为自己的兄弟儿女妻子和家产征战。你知道呢，他们在重建的时候呢，个人哦，尼希米是个人呢建自己家前面那一块，明白吗？就建自己的，明白？我没有去叫你建隔壁邻居，也没有叫你去左边右边邻居，你的家门口的那一块城墙你要自己建好。为什么？因为保护你的家的，保护你的子子孙孙，保护你的后代的，就是你要自己努力的，还没吗？今天你的生命也一样，你跟我的生命一样，当我们要重建的时候，上帝在修剪我们的时候呢，你跟我要起来修理我们自己的。因为上帝说什么？我们不是为了自己，不是为了自己来重建，而是为了我们的儿女妻子还有我们的财产。你知道我跟一个牧师叫 Sam 牧师，我们是一起读神学院的。然后呢 Sam 牧师呢他就很看，他就神感动他做一个那个戒毒还有戒赌的事工的啊，他赌博。然后呢他的教会然后就常常有这些人，你就他们要来上课的时候，他们其中一个要求是什么？你要来戒赌，对不对？第一，你一定要带一家人一起来，你的太太至少你的太太要陪着你一起来，你懂为什么吗？因为呢，他讲的不是你一个人戒，是一家人支持着你一起。然后呢，他讲这样子的成功率呢，他去学习嘛，这样的成功率会高很多。为什么？因为他知道那个先生或者那个太太，他戒这个呢，他要得释放，他要胜过这一切呢，不是因为他自己，而是他要看到他有他的家人、他的未来、他的下一代，给他们很大的动力，在帮助他们。很想放弃，有跌倒了，我有跌倒，有戒了又跌倒，又回来又戒又跌倒的有，但是他们没有放弃，持续的回到神的面前。Amen。 所以尼希米记说，你要起来，当我们重建的时候，你不是为了自己，在这个国度福音教会，当我们在建立教会的时候，不是为了我们自己啊，这个我的教会，所有的教会都是神的教会，都是神的家。你要知道呢，我们建立神的家的时候呢，不是为了我们自己得着荣耀，不是建立看到属我们啊，这个我是这个教会的会员，我是、这个，而是你要看到这世世代代在这里是第二有需要福音的人。我们在建立这间教会的时候呢，让他们能够来到这里听见福音，能够信主得永生。哈利路亚！这是我们建立这间教会为什么要建立这个神第二教会的原因。哈利路亚！不是为了我们自己，为了我们下一代的福音。我有的时候在想，如果说呢基督教你看它是一代传一代的，他们有断层的，对不对？他没有断掉了，断掉就没有了吗？今天对不对？可能过去有很多的信仰现在已经断层了，对吧？可是呢，今天基督教又没有神像，有神像吗？没有人可以膜拜嘛，对不对？也没有什么，就是 一本圣经，可是一直流传到今天2000多年，对不对？就是一直这样代代的相传下去，只要有一代断层的话就没有了。可是今天我们为着福音仍然持守，仍然站立。有一天我希望我们能够成为在希伯来讲说那些信心的伟人，在那边欢迎他们，我们为福音站立的稳，为了这世代站立的稳，为了这世代我们要在福音的工作上面不要放弃。 Amen。 因为我们不是为了自己建造。然后第二呢，他怎样完成了使命呢？有这么多的拦阻，但是呢他知道什么？尼希米第八章第十节他说，因我们一起来读吧，因靠耶和华而得的喜乐是你们的力量。英文有一句话你们没有听过，这句话 The joy of the Lord is our strength， 有听过吗？ The joy of the Lord is our strength。华语翻译这个我特别去找这个翻译，这个因靠耶和华而得的喜乐是你们的力量。所以
我在读英文，在读华文的时候呢，英文的版本是 the joy of the Lord， the joy of the Lord 是主的喜乐，对不对？是主的喜乐成为我们的力量，不是我们心里开心过后我们就有力量啊，不是，是耶和华的喜乐，上帝得着喜乐过后我们就有力量。重点就在于尼西米重建这个工作辛不辛苦，你觉得他开心吗？遇到这么多挑战，我就不要做了，这么多压力，这么多人来攻击我啊，毁谤我，我还要做，我不要做。但是他知道做这件事情上帝开不开心，开心吗？他知道做这件事情得神的喜，上帝会得到喜乐，所以呢他有力量完成它。阿们。所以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呢，今天呢我们面临一些重建苦难，还是一些我们不想要在的环境当中呢，你要知道你是在做正确的事情吗？你如果知道你在做这件事情呢能够带给上帝喜乐的，我奉主的名字祝福你，你会得到力量。阿们。因为圣经清楚告诉我 The joy of the Lord is our strength。 我没有力气，我没有力气，我上帝 我没有办法戒毒，我没有办法，但是我知道这件事对你，你我当我戒掉的时候你会开心，所以我持续做下去，明白吗？要姐妹，神得着喜乐我们就得着力量。什么事情让神得着喜乐？希伯来书没有在这个经文上面，希伯来书11章第6节这么说呢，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喜悦，因为到神面前的人必须信有神，且信他赏赐那寻求他的人。姐妹，今天国度福音教会我们要信靠神，不是我们看我们的周边环境，有时候看环境看到我们心灰意冷的，但是信靠神，人非有信不能得神的喜悦。我相信上帝的话这么说，神就要这么见，就要做信神。上帝啊，就算前面有红海，后面有追兵，我信靠你叫我出来的，我就信靠你到底，是吧？死就死吧，对不对？那个Esther 以斯帖，你死就死吧，你用我。弟姐妹，主得着喜乐，他得到力量完成神的工作。今天你跟我的生命也是一样，当我们知道很有一件事情最简单的能够使主喜乐，信靠他，第二个是什么呢？你开口敬拜赞美他，有没有敬拜赞美上帝？哈利路亚，让上帝在我们的敬拜赞美当中，奉主的名的聚会只要两三个人，神的灵就同在。当我们开口敬拜他的时候，当我们欢呼赞美他的时候，上帝就在我们当中。哈利路亚，相信了可以大声说阿们吗？当我们敬拜赞美神的时候，你看大能带下神的大能，当保罗跟希拉在监狱被打到半死的时候，还有喜乐吗？还有喜乐，还有力量吗？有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开口赞美敬拜神，他们开口赞美敬拜的时候，神得到了喜乐，他们得到力量，这个监狱的门全部都开了。所以呢，起来重建，直到事情完成，直到事情的完成。我很喜欢我们看回那个照片好不好？来，我们看那个马拉松的照片，那个池子，那个起来。那姐妹，我选这张照片哦，是有原因的。你看那个老人没有？有一个老人，哎，可以吗？同工们帮我放那张照片一下。最后一点，第三点，啊，你看那个老人，这么老，啊，他还跑这个马拉松，没有放弃。脚很痛啊，可能包着这个。我现在35岁，我也是有痛，为什么膝盖也是痛？打羽球过后就膝盖痛，但是他还在跑。弟兄姐妹，你跟我奔跑这条属天的道路，不可以放弃的，要持续的奔跑，不断的建立。Amen。然后，而且在跑马拉松的时候，你知道跑马拉松哦，他都会有什么的？还没有到终点之前，都会有旁边会有人拿那个水给你喝的，对不对？就那个，哎，喝水，喝水，喝麦洛啊，对不对？补充体的，对不对？同样，我们要看到我们能够跑完这个终点的时候呢，有时候在适当的时候，中间的时候，我们要鼓励自己。嘿，看回去，上帝，今天我很感刘长老在带领敬拜之下，弟兄姐妹，五月了，你有没有数算神的点？看回去。一月到五月，看回去2022年，看回去2020、21年、22年、2020年，
你有没有数算神的恩典？你看你走了多远？你看你建立了多棒？那姐妹要适当的给自己鼓励。可能没有人给我们鼓励，没有关系，我可以自己鼓励我的心。大卫不是这样讲，诗人讲说：“我的心啊，你要来赞美耶和华，对不对？要称颂他的名。”没有人鼓励我的时候，他在逃难，谁在鼓励他？但是他仍然鼓励自己：“我的心啊，你要来开口赞美耶和华，要敬拜他，是他的名当被称颂，当被赞美。”阿门。所以，同样，听到我们起来建立的时候，我相信啊，今天在不管在哪个时代都好，仇敌一直在攻击上帝的工作，就很像我不是讲我的哥哥的那个女儿是仇敌、啊、就是我们进来就捣乱，又在我们中间，让我们觉得没有看见果效，没有看见成果。弟兄姐妹 ，no， 上帝叫我们再次的建造，再次的建造，再次的起来建造神的家。Amen. Build my house, and I'll build your life. 建立我的家，我建造你的生命。Amen. 好不好？我们一起同起立。我们请诗琴帮我们弹奏那个同心合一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长老。OK， 好。我们一起奏诗歌，一起在神的面前一起敬拜。我们就诗琴就好。我们所有人，可能长老你要帮助我们，还是一起，还是姐妹啊 ？OK， 都可以啊。来，我们一起来敬拜神，在神面前。一起来敬拜他，使神得着喜乐，好不好 ？Amen。来感谢主，哈利路亚。是的，主啊，谢谢你。当我们合一敬拜和祷告，神就开始动工在我们当中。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，他的道路远超过我们。从头再来好不好？当我们一起来敬拜，来一起开声扬声来敬拜。当我们合一敬拜和祷告，神就开始动工在我们当中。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，他的道路远超过我们的。来，一起重新合一，重新合一。是的，重新合一。当我们放下自己心意，伟大使命献上自己，重新合一，重新合一。让我们先求神国合一，不分彼此，同心向前行。重新合一，再来，重新合一，同心合一。是的，国度福音教会，让我们一起伟大使命献上自己，重新合一，同心合一。让我们先求神国合一，不分彼此，同心向前行。 Amen。 我很喜欢这首诗歌，他告诉我们说呢，当我们合一敬拜祷告的时候呢，神就开始的动工在我们的当中。神的动工呢，不是因为我们做对些什么，还是什么好像 trigger 到神这样子，而是当我们这是开口赞美他，当我们合一的时候，神的工作就开始。你今天有跟神合一吗？今天我们跟弟兄姐妹合一吗？今天你有跟你的同事合一吗？不是先求我自己的意念，不是先得着满足这些，而是满足神的心意先。往往今天我们有一个祷告，当我们所有人关着眼睛闭上眼睛，当我们低下头的时候呢，我有一个感动呢，要为大家来祷告。今天如果说
我在这个教会，国度复兴教会是我的教会，是上帝带领我来到这里。我要再次的委身，我不懂你在这间教会多少年，我不知道你还会在这间教会多久，但是呢，直到上帝把你呼召你离开的时候呢，你跟神说，你会跟神说，主啊，我会建立这个教会，我愿意栽植在这个地方建立这间教会。如果那个人是你的话，你要举手，我要为你来祷告。如果你是那一个人的话，你想说，上帝，我要同心建造神，主啊，在这个圣殿因呢，主啊，在这边的教会，圣殿托比格，对吧？是的，见证教会，举起你的手，我要来为你祷告。如果那个人是你，你举起你的手，我来为你祷告。Amen。上帝，我感谢你，主啊，感谢你那举起来的双手，主啊，感谢你，没有人看见，但是主，我们相信你看见他们内心里面的立志。主，我向你来祷告，主啊，凡举起手的，主啊，他们愿意的，主啊，委身自己，建立栽种在这里。主，我求主你使用他们。主啊，我求神的灵怎样的恩膏，主啊，在过去，主啊，在那些建立神国的为人的灵，同样的恩膏在他们的身上，主耶稣，主啊，让他们在这里建造荣美神的国的教会。主，我们向你献上感谢，主，我也求神赐下圣灵，同心合一的灵在我们当中，主啊，好叫我们能够一起看见。主啊，不再是我自己个人的意念，而是我们放下自己，我们寻求神你的国的意念的时候，当我们愿意，主啊，彼此来建立，彼此来建立，彼此来建立，主啊，新朋友带到我们当中的时候，主啊，我求神把复兴带来这个教会，让你的国度从这里复兴开始，耶稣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耶稣。主，我也求神，主啊，祝福每一位弟兄姐妹，他们手举起来，他们生命当中的所有的需要。因为我相信神你的话语的应许没有一句会落空，主啊，耶和华，我们先寻求你的国和你的义，你说这一切都要加给我们，主啊，不叫忧虑，不叫这些的烦恼私欲诱惑，主啊，使我们失去力量，而是让我们单单对齐着你，单单对准着你，主啊，使我们常常得力，常常有能力。谢谢主，让我们能够，主啊，告诉有许许多的见证能够在这里，在这个讲台当中被释放出来。感谢神，主啊，祝福我们，谢谢你今天晚上的同在，我们把一切荣耀赞美都归给你，奉耶稣名祷告，一起说 Amen， 拍手给神好不好？ Amen。